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娱乐权力大号阵，第一党属朱之问，朱之问是好脾气，各位网友都熟悉，为人谦和又善良，舞台上面放光芒，淳朴善良好人缘，招惹很多的麻烦。农民歌手朱之问，祖祖辈辈是农民，出身农村很普通，从没想过成明星，从小农活啥都干，坚持唱歌不间断，每天坚持把歌唱，生活艰辛全都忘，没有专业老师教，自学自唱嗓音高，天天低头来练习，遭受白眼无人提，都骂他是神经病，天天唱歌有何用，不如打工赚些钱，生活总把梦想叹。老天不负苦心人，命运垂青朱之问，一次偶然机会中参加我是大明星，凭借良好的表现，命运彻底来改变，登上快乐大本营，名气大的不能行，星光大道也参加，优美歌声人人夸，参加春晚大舞台，各种荣誉接踵来，经过多年的奋斗，终于有了些成就，功成名就烦恼多，听我接着给您说。成名之后不忘根，依然住在小乡村，没有搬到城里住，依然生活很朴素，自己生活很朴素，捐钱给村里修路，捐钱买健身器材，各种麻烦接踵来，有人借钱不归还，面对镜头侃侃谈，收到欠条一箩筐，没人还钱太心伤，做人不知道感恩，只会让人更伤心，借钱无数朱之问，却被责怪太抠门，借钱时间刚平息，又被那些人来气，围观拍摄短视频，家里整天人一群，拍短视频能赚钱，围观拍摄招人烦，个别的人更讨厌，把他窗户都砸了，他们变本和家里，老朱尽量的回避，如果实在避不成，只好笑脸去相应，还有一些个别人无理取闹踹大门，引来央视的点评，吸血馒头寄生虫，欺负老朱太实在，一次一次的伤害，各种无赖和混账，他都选择去原谅，选择原谅的善举，却被别人看不起，为了能够来躲避，强迫自己去国企，慢慢过去无烦恼，做个农民刚刚好，喂喂猪来养养鸡，日出而作日落西，孩子老婆热炕头，吃穿住用不发愁，幸福生活放光芒，比当明星还要强，那个还要作为榜样，白白和出轨，沉鱼翻旋不退娱乐圈，奉行工作是员工，集体辞职往新翻红，啥都在对闹乌龙，明知为何笑而藏，微博互撕，网友们大呼